小心。这一次伤他这么深，他应该不会再来找我。你是谁啊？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你和爹娘走散了吗？我陪你等吧。这是我最喜欢吃的，你要不要尝一口？我们竟然在几百年前就见过。可我希望与我有关，即使不是现在，将来也行。即便他也是故人又如何？你的余生只有赎罪和看守忘川2件事，不可再做他乡。以后再见，也只会是陌路人。姐姐自从满月那日从莫府回来后，身子骨便一日不如一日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无妨，只是些后遗症罢了。后遗症？每逢月圆，我的法力便会消失。那日强行燃笑，替莫云熙入梦，遭了些反噬。不过你别怕，我的命魂与那棵树相连，这梦溪的水会慢慢治好我的。姐姐，我不明白，即便莫云熙家大势大，你非这红尘俗人，定不会因为这些身外之物对他另眼相待，那你为什么还要冒着反噬的危险去帮他呢？姐姐可是喜欢莫大公子，难不成他就是你前世的夫君？你想与他再续前缘，所以不顾忘川的规矩，也要帮他解决麻烦？不是他，不是。前世与我结缘之人，不是他。不过，我们之间确实有很多剪不断的渊源，所以我无法在他面对困境的时候对他坐视不理。在任何莫云熙需要的时候，我都会对他伸出援手。不过那无关爱情，我只是不愿再亏欠他。若是这样，眼下这件事儿就难办了。怎么？这是莫府送来的聘礼。这笔债什么时候才算还清？谁的债？与你无关。坊间传闻，莫家近日对你下聘求娶，如此看来，不是谣言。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已经将聘礼都全……我跟你解释这么多干嘛？你和莫云熙到底什么关系？你这个样子是在吃醋？我已经和你说得很清楚了，关于我们之间，我的事与你无关。沈捕头，请回吧，慢走不送。如果我就要管呢？你对待莫云熙可不是这个态度，你关心他是因为前世的纠葛，还是只是把他当做客人？这个问题和你没有关系。我和莫云熙之间的事情，没有义务向你解释。我想知道。沈南，你逾矩了。我喜欢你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我说，我喜欢你。
我什么？救命恩人的身份，还是特殊的能力？亦或是这副还算看得过去的皮囊？全部。男人撒谎就是好听。那你来呀。行了，玩够了就回去吧，别耽误我的客栈招揽生意。为你写一首情诗，写未完的故事，字里行间都是你的名字。匆匆任时光飞逝，琴弦变无味的诗，此时此刻将永恒编织。为你写一首情诗，写未完的故事，字里行间都是你的名字。匆匆人世，你我不过萍水相逢，有些事情你不该过问。你为何总是把别人的关心弃如敝履？因为我就是一个这样的人啊。沈南，这单生意跟你没有任何关系，我的过去也跟你没有任何关系，你不要再胡闹。南柯一梦岂能当真？你见到的那个人，不过就是一个幻想，早已随那场梦一起葬进了永宁村，不会再回来了。为你写一首情诗，写未完的故事，漫点繁星映出你的样子。你看清楚，我不叫小梅，我叫阿珂。这个瞬间将永恒编织。一首情诗带我们离别、死亡、欺骗，爱分明让人如此痛苦，可为何总有人前赴后继，飞蛾扑火？这个问题我若有答案，就不会成为忘川的客人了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了。当初我只不过是想戏弄他一下，可眼下去，他休息吧，今日有些乏了。姐姐可是在为情所困啊。我本无情，何来所困？莫府差人送来的。你没来差事之后，是不是很闲啊？要不我让莫兴泽帮你官复原职。你非要和莫家人走这么近？与何人交往是我的自由，身不透有何高见啊？给我个痛快！什么？我说给我个痛快！若你真要跟莫云熙成亲，就给我个痛快，让我死心，告诉我你喜欢他，不会再给任何人机会，至少我就不会再做这些蠢事了。那你早日打消这个念头吧。
岁月慢慢兜兜转转又浮现，挥纸笔描摹你的容颜。我不需要任何人，也不会爱上任何人，无论是你还是莫云熙。前世今生的缘如云如烟，任风吹却绵延。只愿朝暮间相伴，这一生无缘。等繁华又开遍，执子虚诗篇，是我百转千回转不完的思念。红尘诉悲欢，你分明就在意。早不未来是流年。等隐隐有人间，白首如初见。阿珂姑娘，今天请你来是为了云溪的事情。你也知道，这孩子他心事重，从小有什么事情都不说出来，但我看得出来，他对你不一样。云溪喜欢你，当然了，我也清楚他的身子骨弱，还有陈年病邪入体，能好得了多久，这谁也说不清楚。这病是他从娘胎里带出来的，怨不得别人。但我始终还是希望他能够得到幸福。他的病不是老天爷给的，是我造成的。阿珂姑娘，你差人送回来了聘礼，云溪知道以后，跟我大吵了一架，他怪我不该擅自主张去这样为难你。可是他也只是一个心疼孩子的父亲而已，有些话他自己说不出口来，也只能我这个做父亲的替他说。阿珂姑娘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够认真的考虑一下这次定亲的事情，好吗？父亲自作主张，给你添麻烦了，对不起。该道歉的人是我。说什么傻话？我的身体，我自己还不清楚吗？本就是将死之人，与他人无关。其实我是个很少做梦的人，倒要谢谢忘川客栈，给我一次特殊的体验。如果不是你打开我一直以来的心结，我怕是入了土，也还会埋怨双亲和弟弟。可你的结局本不该是这样的。你为什么看起来总是那么不快乐呢？我知道，对你来说，或许我只是一个过客，但是阿珂，我希望你能够开心。你安心养病，一定会好的，相信我。这一世，我一定要改变他的命运，不能让他死在我面前。这是我唯一能做的。
姐姐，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你频繁吞噬梦境，又日日放血为莫公子续命，你这样怎么撑得下去啊？我没事。为了莫云溪，连命都不要了。无怨，你先回去吧。嗯。你不用这样看着我，我来就问一个问题，得到答案，我立马就走。你问吧。莫云溪，她哪里好？我第一次见到那个人，是在很久很久以前。雄博时媚，唐简时不祥，懒珠时旧，薄其时梦。这天下有这么多好吃的，为何偏偏要食梦呢？姑娘，此文又名12兽吃鬼歌，意思是说唐简、伯奇等12神兽，分别要吃不祥、梦等11种鬼婴。是我百转千回转不完的思念，红尘素悲欢，情深不散，早不未来16年。等一影游人间，白首如初见，是我百转千回抹不掉的眷恋，总是沧海一座桑田，不会改变。只是我怎么也没有想到，幸福的时光竟然如此短暂，一如相公这仓促的一生。夜似峭壁幽静，相思缠绵，却似月他为了不拖累我，竟选择自强。相公，等繁华又开遍，只自续诗篇，是我百转千回转不完的思念，红尘素悲欢，情深不散，早不未来16年。等一影游人间，只要能保我相公平安，我愿意付出一切。我可以给你想要的东西，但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：生生世世守着忘川客栈，哪儿也不去。你还要做这份交换吗？我换。这就是你要的答案，沈南。几百年来，我的使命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看守忘川，以此换取那个人生生世世的平安顺遂。就莫云溪也是一样，在这段漫长的岁月里，我没有爱过任何人，也不会爱上任何人。那我呢？我跟你本就不是一路人。你当初招惹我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开了个玩笑。可我当真了。等一影游人间，白首如初见，是我百转千回抹不掉的眷恋，总是沧海一座桑田。你当初招惹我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开了个玩笑。可我当真了。等繁华又开遍，只自续诗篇，是我百转千回转不完的思念，红尘素悲欢，情深不散，早不未来16年。等一影游人间，白首如初见。沈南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们之间绝无可能。晚了，既然已经招惹了，不是你想结束就能结束的。你滚出去！这里不欢迎你！滚出去！原来一直以来，已经背负了这样沉重的命运，所以你不是不喜欢我，只是不能喜欢，对吗？既然如此，这个枷锁，我一定会替你破开。待续的圆满，是不灭的姻缘。
梦兜兜转转又浮现。你顶着这张脸对我说出这样的话，着实让人不太习惯。我也不知道眼前到底是真事发生，还仅仅只是恍然大悟。也许明日醒来，你就会消失不见，变回那个我不认识的人。你要什么？我要你。你成全了别人的梦境，你违背了过去的自己。我没有。若是我毁了这里，你是不是就自由了？你这个骗子！你说过和生生世世守护，可你只实现了。相公，成亲之时，以我结发为妻，说好的生死不离，可你最后竟丢下了我。不是的，我是为了救你，我想让你活下去。失去心爱之人，活着和死了又有何区别？阿珂，你好残忍！你怎么忍心丢下我一个人，生生世世孤独轮回，怀揣着与心爱之人不复相见的悔恨和痛苦？既然你忘情全爱，留着这回忆又何用？不如一把我烧了。我是爱你的，可是还好只是一场梦。你做了什么？树竟然活了！你还是动情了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你知道吗？这棵树如果活着，它意味着你爱上了一个人。我没有。人心是不会撒谎的，树枯如心死，而现在，它活了。既然你已经爱上了别人，不如把那个装有记忆的灯笼交还给我，这样你与前世的恋人便就再无瓜葛。不可能！你还在负隅顽抗什么呢？反正你对他已经没有眷恋，只是贪图这眼前虚假的片刻温存罢了。谁说我不在乎了？我放弃了自己的记忆，交换了自己的爱情，生生世世守护着忘川客栈，不就是为了我的相公能够平安吗？难为你还记得？我当然记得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让你相公继续平安，想让契约继续生效，就千万不要忘记我们之间的约定。如果你再次闹了情，契约便会消散。届时出了什么事，不要怪我事先没有提醒过你。我绝不会让契约失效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让你相公继续平安，想让契约继续生效，就千万不要忘记我们之间的约定。如果你再次闹了情，契约便会消散。届时出了什么事，不要怪我事先没有提醒过你。该喝药了。
趁热喝吧。你最近憔悴许多。我没事。都是为了照顾我，怎么会没事呢？我答应会医治好你的病，便定会全力以赴。这点小事不算辛苦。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因为你是忘川的客人啊。只是客人，便能得你这般特殊对待？阿珂，你可愿嫁给我？老大，你找我？我需要你们的帮忙，我要向他提亲。提亲？跟谁啊？老板娘吗？对。他和墨家大公子的婚事都传了好些天了，你怎么还傻呵呵的蒙在鼓里啊？这些都不过是空穴来风罢了。你错了，苍蝇还不叮无缝的蛋呢。老板娘这来往墨家的频率，怎么可能和莫云熙没什么？她只是给莫云熙治病。忘川客栈的病人多了，她为什么独对莫云熙如此特别？不是我打击你了，我已经偷偷问过5月了，连他都说阿珂姑娘对莫云熙确实不同。原本我以为你退回聘礼是对我无意，我自知命不久矣，也不想耽误你的未来。但如今我的身体都已好转，你对我的细心照料，我也深有所感。我知道，女孩子羞于表达自己的想法。那么这一次，由我来问你。你可愿嫁给我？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不相信她会嫁给莫云熙，而且不是你教我的，凡事要主动。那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叫勉强不来就最好放弃？我不想放弃。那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叫勉强不来就最好放弃？我不想放弃。你怎么那么死心眼呢？哪来那么多废话？到底帮还是不帮？你对我的细心照料，我也深有所感。我知道，女孩子羞于表达自己的想法。那么这一次，由我来问你，你可愿嫁给我？眼下造成这般误会，该如何是好？我若直接言明真相，莫云熙会原谅我，可我不能再眼睁睁看着他去死啊！所幸那日之后，沈南再也没为难过我，也好，这样对谁都好。你这是唱的哪出啊？
我想娶你。你怕是糊涂了吧？我说过，我不会爱上任何人，更不可能会和任何人在一起。你……我不在乎，我不在乎你爱谁，不在乎你在等谁。前世的丈夫也好，今生的债主也罢。既然他们可以，可不可以也给我一个机会？如果你再次动了情，契约便会自动解除。你若非苦苦相逼，要我给个回应，好，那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。这就是我的答案。我永远不会爱你。你撒谎，一画一人的眼睛笔是不会骗人的。慢慢汇成爱你忘了吗？我最擅长的就是制造谎言了。花又开始人有归期，人海总会相遇，心从未曾远离。但眼下这场游戏，为你写我现在玩腻，不想玩。写未完的故事，字里行间都是你的名字。匆匆任时光飞逝，琴弦变无味的事，此时此刻将永恒编织。一笔这一点一滴，相遇时如土里，在荒芜处开出了美丽。但眼下这场游戏，我玩腻，不想玩。明白吗？你是我的唯一，为你写一首情诗，写未完的故事。你去哪？字里行间都是你的名字。匆匆任时光飞逝，琴弦变无味的事，此时此刻将我不在乎，我不在乎你爱谁，不在乎你在等谁。前世的丈夫也好，今生的债主也罢。写未完的故事，漫天繁星映出你的样子。既然他们可以，可不可以也给我一个机会？这个瞬间将永恒编织，一首情诗带我。我到底哪里好啊？值得你这般淡？我说过，人心是不会撒谎的。爱一个人，即便你极力想要隐藏，
也终究抵抗不过本能。你不来看看这术是何模样了吗？你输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我不过是晃了晃神，这是不是面目全非了？只要能保我相公平安，我愿意付出一切。我可以给你你想要的东西，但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：生生世世守着忘川客栈，哪儿也不去。熊波十妹，糖碱十不香。这天下有那么多好吃的，为何偏偏要食梦啊？姑娘，此文又名12兽吃鬼歌，意思是说藤简伯奇等12神兽分别要吃不祥、梦等11种鬼印。一拜天地，敬苍天后土，喜结连理；二拜高堂，敬父母双亲，养育仆役。夫妻对拜，敬年开并蒂，生死相依。挥纸笔描摹你的容颜，一曲未尽情难全，两盏清酒聊心愿，望转繁华未凋残，留心间。前世今生的缘如云如烟，任风吹却绵延。只愿朝暮间相伴，这一生无怨。等繁华又开遍，只自胥诗篇，是我百转千回转不完的思念。红尘诉悲欢，情深不散，早不未来16年。等一影游人间，白首如初见，是我百转千回抹不掉的眷恋。纵使沧海一座桑田，不会改变。待续的圆满，是不灭的姻缘。夜思峭壁有情，相思缠绵，却似月般难圆。匆匆春秋惹人叹，却无悔自愿。等繁华又开遍，只自胥诗篇，是我百转千回转不